车2人去东北体验零下58度。我们现在的位置在内蒙古啊，给你们看一下这是哪个地方。现在刮好大的暴风雪，就是他们所称的白毛风啊。这个风说真的，你如果说人没有做保暖的情况下，你在这外面1分钟都不要啊，就会冻硬。你看这前面，哇塞，全是这个白毛风在马路上。这个雪还不大，这个雪大的话，这个马路上全是雪了就。今天还有100多公里啊，到一个镇上，去镇上要买点物资，实在没有物资了。130公里到镇上啊，你看这白毛风，这个打到脸上，这个风吹到脸上啊，真的就是这个风吹到脸上真的是特别刺骨，太刺骨了，像针虚的一样。哇塞！哇塞，这真的是太冷了，地风，这真的是太冷了，这个雪好大，赶紧上车啊！这个风真的不得了，这个风，这个玻璃吹了半天，前面已经吹化了，然后这边这个冰就是不化，只能给它把这个冰给它铲掉。你看，不铲的话它是不会化的，因为等一下温度会更低。都吹了半小时了，都没动静，只能这样，要不然开车都开不了。哎，搞点纸巾来点。兄弟姐妹们，我们已经找到露营地了。哎呀，这车到哪里？这是哪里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关键你们看一下，又是荒无人烟的。这应该是若尔盖大草原啊。我们现在就把车停在这里啊。这个雪还没化完，今晚最低温度啊，体感温度到达了零下35度。
现在车里，你看炉子还没升啊，这冰都已经结起来了，开了一点柴燃，柴燃效果也不好啊，要烧炉子。现在准备把这个烟筒装上去，看看这个露营地啊，非常安静，荒无人烟啊，这应该是牧场，就是放牛放马的地方啊。现在这个烟筒已经搞到了啊，搞上去了，但是没有买到煤啊。今天的柴火还是要节约点烧，要是买到煤了，我就可以放肆的生炉子喽。那边就是县道啊，你看这地下好多牛粪，全是牛粪啊，不知道是牛粪还是马粪呢。柴火不多了。兄弟们，现在这个水，每天用水非常的困难啊。每天早上起来之后想喝口水都喝不到，这个水全部冻硬了，你看，快冻实了啊！刚刚放到那个柴的那里给它吹成这样子了。现在只能，你看，只能给它砍冰啊，砍了之后取水。啊，这个水真的，哎呀，每天用水太困难了，现在。哇塞，你看这个水，这个水壶刚砍出来，这外面全是结冰了，全都结冰了。然后现在放到炉子那里准备生火啊！来，1、2、3，唰！这个火已经燃了啊！这个火燃了，炉子燃起来之后。就会好多了，这个车里温度就会上来了啊！看这个烟，好多烟，哇塞，这个赶紧把这个水顶起来，全是冰呢，全是冰，你看。现在车里的温度已经起来了啊！吃了多少天的腊肉啊？吃了4、5天的腊肉了，今天又是腊肉，你看，腊肉炖萝卜啊，要节约点吃这个腊肉。现在腊肉都要节约点吃，腊肉炖萝卜吃。今天啊，现在把这个腊肉切一下啊，切了再煮。对，因为今天去那个小超市里面没有买到菜板，没卖菜板的，所以说现在菜板还没买到。是这个腊肉，给它倒下去。加入萝卜、辣椒，一个萝卜吗？这是？对。少了吗？不少。哇塞，看看，萝卜炖腊肉，萝卜炖腊肉经济实惠啊！开捞，开吃了啊！小鱼仔，2个菜啊！外面今天零下30度，我们在车里炖着菜吃。开饭了，兄弟姐妹们！萝卜好吃吧？萝卜甜脆的，现在还没多吃萝卜，还没炖好，就脆好吃啊！锅里现在咕噜咕噜的，一直在响。吃饱了，在没有买到很多物资之前，
这一点都是精华，真的。所以说留着明天吃。洗脸，哎呦，这么烫啊！冰镇一下，对。哇塞，你不要烧开了吗？这水，自从烧了这个柴火之后都没有用过煤气了。对啊，真的。就是衣服喜欢变成黑色。都没用过煤气了，那个煤气都冻成啥样了？后面，我等下给你们看看后面啊，后面我的车冻成什么样子了，全部。今天睡觉的时候把这个玻璃全部挡住了啊，它这个冷气全部搞进来了，然后这样给它挡住。明天给它全部封起来，要不然实在太冷了，冷气直接过来了。搞好，然后现在把这个电热毯啊搞到高档，一晚上就靠这个电热毯来取暖了。这擦都擦不掉的，全部结成冰了。你看这地板上都是冰，擦不掉，你看。对，我们刚刚泡完脚啊，我们把这个地板擦干净，因为这个地板也不防滑，然后每天要擦很多遍。体验极寒啊！这个也不是很冷，但是接下来会更冷啊，更加刺骨的冷，因为我们接下来不管走的是哪一站，只有一天比一天条件艰苦，一天比一天冷啊，但是我们不会后退，勇往前进，加油！